各位网友，大家好！玩书走天涯，走进历史，走出现实啊。玩书搞了一个三次大战正在加速进程的这个系列啊。有的网友跟玩书互动说，这个三次大战打不起来啊。那么玩书是这个杞人忧天，是吧？耸人听闻啊。玩书这里用几句话讲清楚为什么三次大战不可避免，并且脚步越来越快这个问题。好，我们首先看一个，就是在中东啊。这个火药桶似乎要熄灭了吧，对吧？从这个最不起眼的地方说起，中东这个火药桶呢，看起来要熄灭了，为什么呢？这个以色列已经把这个加沙控制住了，是吧？目前就还有十几个人质没救出来，对吧？哈马斯的这个领导层也遭到团灭了，大家都知道，这是目前大家可以看到的这个事实、现实，对吧？那凭什么说中东这个火药桶未来还不能熄火呢？玩书实际上在之前我有一个玩书杂谈里面嘛，讲了一个视频，讲到一个观点，就是说西方阵营啊，不光是以色列啊，西方阵营从十字军东征开始，针对东方这个阿拉伯，也就是伊斯兰，从来没赢过。为什么？我指的是战略方面。那么战略方面呢？也就是说，我说结论啊，到2070年，伊斯兰教将会成为世界第一大教，占比例34%。就是说，伊斯兰人最多。那么信基督教的现在目前排第一，未来已经下降成第二了。那么像这个印度的什么这个锡克教啊、印度教啊，包括中国的佛教，那都也不行，那都没过10%的人口数啊。就是未来是伊斯兰的世界啊，不就像这个纽约市市长啊，这个伦敦市市长，未来都是伊斯兰人。那个国家的这个总统、总理，大部分未来都变成了这个伊斯兰，他人多嘛，人多他的选举人多嘛。那么就像这个加拿大，还有现在每到周末，这外面有这个伊斯兰，就是这个支持哈马斯游行，支持巴勒斯坦游行，对不对？很多很多啊。这就是说他在军事上是不行，他打不赢这个以色列，打不赢中东小霸王以色列，但是他架不住人多，你消灭不了他。他一代一代的，对吧？他还没你上面一代，下面一代，那实在打不赢可以跑到伊朗去，对吧？伊朗照理说军事上面也打不赢，刚刚核设施被灭了嘛。但是你不要认为你能够把伊朗完全打服吗？除非你武力占领。武力占领，我告诉大家，凭这个美国的能力，凭以色列的能力占领不了。你看，就阿富汗，阿富汗也是个西伊斯兰教的吧，对吧？阿富汗的面积是这个伊朗的伊朗面积是阿富汗的2.5倍，对不对？俄罗斯阿富汗十几年拿不下来，是不是啊？美国打阿富汗十几年拿不下来，你就算以色列进到这个伊朗本土，你也拿不下来，何况全球的伊斯兰会支持他，在道理上、法理上啊各方面支持他，那你怎么打得赢呢？所以只是没有全面爆发而已啊。所以从西方国家，我认为也是搞不过这个伊朗的。伊朗是中东的这个是最大的一个这个恶霸嘛，是不是啊？但是他后面代表了伊斯兰国家，代表伊斯兰这个宗教，这个你灭不了。他永远跟你一个斗争，并且他是这个领土它不可调和的，没法谈的，是吧？所以呢，这个火药桶以后要打起来也不得了，除非什么情况呢？就像这个巴列维国王的这个儿子是吧？现在在国外啊，不在伊朗内啊，说要重新建国是吧？把它推翻，这个是个好办法。如果能成，那倒有可能。但是我认为这个成的概率性比较小，因为伊朗他的政权他不会自动说下台呀，哪怕经济崩溃他也不会下台，对吧？何况这个是中俄朝伊还有个这样的一个是军事联盟，还在帮助他，是吧？他更是没问题了。啊，这是我中东啊，这个灭不了。好，再谈的这个俄罗斯啊，俄乌战争，你看最近这个梅德韦杰夫叫嚣之后啊，这个川普已经派了核潜艇2艘是吧，布置到这个俄国这个海域啊，威慑嘛，美国军力第一，威慑这个军力排第二的这个俄罗斯是吧？现在军力排第二就是俄罗斯和中国嘛，是吧？俄罗斯这个打仗之后呢，军力受损一点，是吧？照理说，
这个普京应该什么妥协一下是吧？认个怂是吧？反正现在也打平了，经济快崩溃了，卢布也在这个崩溃中，对不对？但是不，你看他马上反击，呃，这个增速导弹啊，超音速的10倍音速导弹，他也开始部署，针锋相对美国，针锋相对川普，你把它怎么办？是吧？大家不要忘了啊，美国想让欧盟单独去对付这个俄罗斯，对不对？对的。欧盟毕竟30多个国家，军力加起来应该比俄罗斯强，但大家不要忘了，我们还谈到一个国土面积，苏联的国土是欧盟加起来的4倍，对吧？所以当年法国是吧，拿破仑折戟沉沙是吧？俄国是吧？打败了是吧？后来希特勒也是折戟沉沙这个苏联啊，前苏联对吧？所以你要是反攻到俄罗斯本土去想把它灭掉，这也很难，是吧？所以三次大战如果爆发，那就是欧盟全体攻入俄国，那也不一定打得赢，是吧？俄国你要灭它很难，对吧？这个说句实话，对吧？他有这么大，他的军力也很强大，他这个资源多，这国土面积4倍，因为它有很多的战略纵深，有很多的战略资源，比方说石油气、天然气，对，他有钱，他可以买设备、买装备，可以让人不够，可以让朝鲜出兵，对不对？现在这么做吗？所以俄乌战场最后通过谈判不可能。你让乌克兰现在同意说把乌东四州割让，他打到现在他割让，他是吧？像他军力现在有欧盟做撑腰，他也没问题。他怎么会割让呢？包括克里米亚对吧？那这边就没法调和，没法谈的。即使川普这么样吞声忍气、低三下四是吧？美国第一个老大像这样是吧？打压一下乌克兰，跟他做个姿态，想让这个普京是吧下个台阶，下没下？没下吧？完全不给美国面子。所以现在川普怎么办？只有在支持乌克兰继续开打。他那个独裁者的想法不会是以我们的普通百姓那个意思为转移，我们那个逻辑不一样，他一定要这么干。现在最好的办法是什么？就是俄国内部是吧？因为经济动荡是吧？这个民不聊生，大家内部团结起来把普京赶下去了，或者普京暴病暴亡了，那这个有可能。但是我觉得这个可能性不大，是吧？你未来10几年的问题不大。就算他下去了，那是不是还来个强人，是吧？这强人政治，这个俄罗斯有这个传统，对不对？你怎么办呢？啊，所以这场俄乌战争未来势必会加大，那不会缩小，没有缩小的可能性。这王叔说两处战火了吧？好，再来说台海啊，台海为什么我认为也要打的？因为我跟你说，大家说个实话，就算现在中共领导人不想打，他这个也是箭在弦上，不得不发了。为什么呢？这么多年搞这个教育是吧？这台湾是我们是中国的一部分，要统一统一。你看这老百姓大家都认识这一点的。你就算你不打了，老百姓也不同意啊。大陆老百姓不同意啊。我说大部分人不代表个别人是吧？少数人对不对？都这么。那么你这边台湾的同不同意这个被这个中国并入的，他也不同意啊。这两边也没有谈的，谈不了啊。所以是最后也只有这一个结局，对不对？那你再说国土面积的话，那中国的国土面积因为打起仗来，估计日韩要被动卷入了，就哪怕日韩不想打，但现在日韩的这个军事基地也在好几个在美国手上嘛，是吧？那美国要帮助打的话，那肯定也动用军事基地，那中国肯定也不吃素啊，肯定都要对日韩的军事基地展开导弹袭击斩首，对不对？那你肯定把日韩就被动起码卷入了。对，那么就是日韩和台湾加起来，那中国的国土面积是多少倍呢？20多倍是有的吧？所以他这么大国打这个小国，虽然你军事上比较强就军事上你科技方面比较先进，但是他打那个大战，他是靠资源的，靠这个战略资源的。那比方说稀土资源吧，对不对？现在这个美国搞这个关税，也想卡下子中国的脖子，中国马上就稀土了，反掐全世界，你就掐住了。
你美国现在车子都这个包括这个福特汽车，你车子做不出来了，军工产品做不出来，你磁铁也没有了。那这是基本的一个战略物资，他掐你一下你没办法，对吧？所以我说这个台海这一仗你也免不了。有人说2027年，那也许提前啊，对吧？也许拖后啊，这个不知道，是吧？他这个他不可能没有这个谈判妥协的余地，是吧？你这个台湾未来越来越独立，是不是？这边他不可能为了转正这个转嫁这个目前这个经济上的压力，是吧？或者民族内部矛盾，他为了转嫁他也可能打啊。大家是最近看的什么他南京这个照相馆的电影嘛？为什么要在国内吵起来要反日啊、抗日搞起来了？为什么？觉得很奇怪吗？也不奇怪，为什么？他一贯就是把这个仇日情绪啊、仇日仇美情绪拉起来。一旦打仗的话，好调动老百姓的这个情绪，对不对？所以现在这个又把这个仇日拉起来，因为大家知道，因为一旦开战，那个中共的军队首先要炸这个日本啊，包括这个奄美群岛啊，这个美国的海军基地，那先把你美军这个搞掉，是吧？那你不炸你的话，肯定是打起仗来比较被动嘛，对不对？就当年这个日本炸那个珍珠港一样的，对不对？因为所以他一定要把这个仇日仇美情绪拉起来，一直保持个紧绷的弦。大家可以看到嘛，这个动作大家都看到嘛，是吧？所以完书结论蛮清楚，就是不管是中东战场，不管是这个台海战场啊，未来的啊，还是这个俄乌战场，它都不可能熄火，它都只可能越来越大。那么三战已经开始了啊，从俄乌开始，已经是从中东已经开始了，但是它是现在不是小打，没有到全面爆发阶段。到全面爆发阶段，那叫做大家可能认为那叫真打了，但是王叔不这么看，那只是到了一个更激烈的全面对撞阶段而已啊！现在目前在一个阶段中间，目前正在往前走，对不对？是这样一个态势啊！所以呢，这个三次大战脚步会越来越快，他不可能停步。作为我们普通老百姓，说句实话，我不希望看到这个在打大仗，对吧？你打的已经死了，这俄乌战场已经死了几百万人，对不对？都是老百姓的孩子，是吧？都是普通老百姓的儿子，对不对？说白了，是吧？真正的这个独裁者，他不会上战场的，是吧？他的亲属也不上战场，对不对？哎，一般不会这么做啊，对不对？所以说你这老百姓搞得世界不安宁，对不对？谁愿意这样呢？谁都不愿意这样，但是不以我们普通人意志为转移。独裁者他的想法，他这个东西，我玩说还有一个视频啊，专门讲独裁者，他这个智力已经下降常人不及常人一半，都是傻子一样的，他就死活要整这个事儿。哎，你就像这个希特勒当年，照理说打不赢苏联就打不赢，退回来投降算了，不投降，一直打到柏林，那也不投降。哎，一打之后，那宁可玉碎不为瓦全。那日本也是一样吧，不是这个原子弹炸他不会投降。这个结果对全球人都没什么好处。一炸了原子弹，原子弹有时候不长眼睛，多炸一下，这个少炸一下，炸这个炸的是吧？把地球炸这个千伤百孔啊！当年这个爱因斯坦说过嘛，那可能第三次大战打起来，因为是核战争嘛，打起来搞不好就第四次就是变成了原始会了。不，那又过了几亿年之后，再开始又拿石头开始打，对吧？好不好？这是玩叔的结论，虽然这个结论很残酷啊，这个我希望大家有网友跟玩叔辩论啊，把玩叔辩论倒了，玩叔蛮高兴的。为什么？这大战原来是和平的，在玩叔的有生之年，我们希望看到和平，我巴不得，好不好？希望大家有不同意见打在屏幕下方和玩叔互动。好的，谢谢大家。